大家转播。是的，国际训练中心这边强化指定婆罗手们的升级对战还在持续进行中。咻咻咻啊！英雄会一直赢下去的。好诶，尽管放马过来吧。好诶，究竟哪一位陀螺手能一路过关斩将升级到 A 级呢？光跟日向到目前为止都是保持全胜的成绩，照这样下去的话，他们两个绝对可以升级呗。好的，现在剩下周日光、周日日向以及黄山乱次郎，他们三位即将要挑战传奇陀螺手了。究竟谁能够打赢这场对战，顺利升级到 A 级呢？预备，就位，三、二、一，战斗！之前是蒙到的。邪神之女的对战看样子发展成持久战了，一定要撑住啊邪神，一定要撑到底。邪神回转胜利，获胜的是黄山乱次郎。怎么样啊老哥，结果获胜的是黄山乱次郎，他确定可以晋升 A 级了。真的假的？好诶好诶，赢了赢了，好诶好诶，赢了赢了，好诶好诶，赢了赢了。战斗开始。不行啊，我想想，是这样吗？战斗开始！战斗开始！是光的设计方式吗？我没有在学他了。学也没有关系啊。听我说，我以前也是从模仿小修开始的。真的吗？嗯。不过小修是谁啊？呀！小修，他是无敌陀螺手其中一人，他真的强到夸张哦。我想跟他对战。告诉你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，好不好？什么事情？要多听陀螺的声音。陀螺的声音？什么意思啊？只要你好好的面对陀螺，就会听到陀螺的声音哦。陀螺的声音啊，没听到声音啊。哎，不成才的，要练习喽。什么？不理人啊？他是在跟谁说话？走路都没在看路，可能是输了，打击太大呗。你没怎么样吧？好险哦！你说句话嘛！
知不觉走回炸弹队这里了。动动战争！什么攻击啊，一点力都没有！冲啊！无敌激烈！你们两个是谁啊？怎么随便闯进来啊？我叫做光，日向。决定加入你们了，应该不会不欢迎吧？当然欢迎啊！除了你们还有谁啊？只有我们而已。自从教练离开之后，我们就一直找不到人。不过我们要靠自己把炸弹队吵起来哦！吵起来，吵起来！好，我们一起把这个队变更强、更厉害吧！赫伯龙，你想练习啊？听到了，听到了！赫伯龙，我会更努力练习，让自己变更强，然后跟很厉害的陀螺手对战，打个你死我活。我知道，你知道啊，这样啊。你想变更强，对吧？怎么嘛，原来是瑞卡的声音啊。日向，我们也来打个你死我活吧。来比吧。预备就位，3、2、1，战斗开始。轮到我，别在意，别在意，还有下次嘛。再比一次好不好？当然好啊！再来一次！我真的不行了，我也不行了。我们再多比几次啦！你总算恢复平常的样子了。你要这样才对嘛！你们，厄里欧，我好像听到了什么？赫伯龙的声音！啊！想说他听到了赫伯龙的声音，那个不成才的吗？是啊，没错。是吗？伯罗的声音。预备，就位。3、2、1，战斗开始。有，成功了，超王射击，打法变了。他们会变得很强哦，绝对会。
胜，光再来一次。我们要去跟 BC 索尔的怪物一较高下嘞。怪物难道会喷火吗？不是那种怪物了。真的要跟他对战吗？那还用说，当然呢。好，